家好，我是曾淑琴，今天要介绍我的最新专辑里头《为日舞曲》的同名歌曲《为日舞曲》。这首歌呢，其实因为这张专辑已经是我暌违16年后的专辑，我觉得希望能够呈现一种比较轻松的一个感觉，这也是我自己写的一个三拍的曲子，我很喜欢这首。MV 因为里头我随着拍子那种很轻快的舞蹈，然后这也是我这几年的生活一个缩影。尤其我非常谢谢19两为我编了这个非常阳光而且轻松的氛围，一起来听这首《为日舞曲》。我浓缩了时光，却冲淡悲伤；我举起了希望，化月光灿烂。圆缺一段的陪伴，能会不会白费？你自点着无身旁，闭上了眼睛，听自己的心跳，1、2、3、4、5，你要永远爱我。闭上了眼睛，数自己的心跳。1、2、3、4、5，我会永远爱我。每天，我会永远爱我。